大家好，我是英法。在邮轮的第3天，我们就停靠了越南的芽庄。邮轮早上8点左右会抵达芽庄，但它会停在离港口较远的地方。我们需要搭接驳船上岸。一般的乘客要上岸的话，需要在这一天早上7点半到9点半之间先领 standard ticket， 再根据号码在指定的时间分批坐接驳船上岸。但是有3类型的乘客是不需要领 standard ticket 就可以坐接驳船。这3类乘客是包括住在套房 suite 的乘客，和像我们这样买的 The Key 的乘客。另外一类就是参加了邮轮公司岸上旅行团的乘客。离开邮轮上芽庄，最重要的是带2样东西。第一样就是我们前一天收到的 landing card， 第二样就是我们的 Sea Pass， 也就是我们的房卡。坐轮椅的人可以坐接驳船上岸吗？据邮轮公司给搭客的提醒是，坐轮椅的人是可以坐接驳船，但是必须有能力走几级楼梯。我们是10点半左右上岸，接驳船是满座。大家不急着上岸的其中一个原因，可能是想吃了早餐再慢慢上岸。另外一个原因也可能是因为芽庄面积不大，没有什么旅游点，也没有大的商场或者是市场值得逛，所以不需要花太多时间在岸上。接驳船靠岸的时候，工作人员会特别照顾行动不便的人。芽庄这里上岸的地方没有邮轮中心，甚至没有建筑物，就是一片空旷的地。需要走一段路到大马路。它5点半之前5点3前每15到20分钟有一段。这一段是碎石路，推轮椅的话可能会有一点困难。这是加速3倍的画面，让大家看看从接驳船上岸到大马路经过的路段是长什么样。走到大马路，看到旁边有个建筑物，有招牌，赶快拍下照片。等一下回程的时候打的是方便给司机看。$5 US dollar 5. Okay, fine. $5. Okay. US dollar 2. Okay. One car. Okay. 司机这么爽快的从$10降价到$5，我们就知道我们捡的太少了。15分钟左右，我们到达目的地龙山寺。
龙山寺据说是芽庄最大和最古老的寺庙，它在1889年就建立了。这里最吸引游客的是它有一尊巨大的白色大佛，但是需要走150级楼梯才能够看到。在途中会看到一些小摊贩。Are we supposed to go Madame? How much này đây? Đô la. $1. Do you go up and then down? Bao đẹp. Look for your bracelet. Down and then go up. $1. No, over there. Đô thứ. $1. Okay. I'll see you when I get back down. 这里的梯级还算是容易走，老伴的脚有旧患，不能走久，不能走远。可是慢慢的走，他也能在10多分钟内上到山上。这尊大佛高达24米，而且是在高高的山上。据说在芽庄的任何一个角落，抬头望就能够看到它。One coconut, $1. Đó là tree coconut. Coconut. One coconut for $1. No, half $1. More coconut, very wood, very sweet. No wood, no money. Okay, it's not good. I gotta take it down. Very cold. Very cold. Cold. So what do you want for one? You have to buy 3? Cold. You said 2 for $3. Did you drink it? I don't drink it. Three coconut $4. How about 2 coconut? two coconut $3. 2 coconut $3. Okay. One coconut $1. No. Man, I thought we were speaking the same language here. I was gonna ask You if sure you you don't want want this, that. darling? You got a lot. 原来这里有一尊卧佛。来这里参观的游客不多，可能是它的指示不明显，大家都没有察觉它的存在。그거 쓰시면 되고 규격에 용량 그냥 쓰면 되고 그 밑에 거 쓰면 돼요. 작업까지 써고 그거 그냥 다 쓰면 되고 그다음에宁静的。龙山寺是免费开放，不需要买门票。我看到网上有人说，沿途会有人拿着香或者是鲜花，强硬塞给游客，然后锁钱，至少会锁20万越南盾。可是我们并没有遇到这样的情况。在上山下山的楼梯间，或者是寺庙内，会看到一些摊贩拿着香或鲜花在兜售，但是我们并没有看到强迫游客。
hope I have here with me. Oh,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我们午餐是来吃这一家越南牛肉河粉，它是不是芽庄最出名、最好吃的牛肉河粉？我不清楚，但它是唯一一家我可以找到全地址的店家。从龙山寺门口大德寺打表到这里440越南盾。Oh, it's okay. 这还好啦，一称就算了，4毛钱。我要点的第一个。 Tưởng về nghe nhầm hiểu không? Có hay rồi thì phải hỏi lại. Biết là mình sợ nhầm. Thấy không chú ơi? 这样子50哦。OK 哦。50是多少？啊？50是多少？2块8美金。哇，这椰子好甜哦。最後買第一個選擇。以我们的口味，我们2人都觉得这个河粉的味道一般般，不会难吃。但是如果说我们这一趟来只可以吃1碗河粉的话，那我们倒真的有点失望。我觉得麻麻地的。麻麻点。可以找这点，网上真的很少这本的资料。不是哦，它的汤 OK 了，它的肉真的是麻麻地的。好人，我熬唔到。 Ơi, tính tiền nó chưa nhau? Cái gì vậy? Chưa. Cái nè. Kia nữa. No. How much? Nó đưa con chăm nè. How much? Sử sư quanh. Ồ, biết nói là 140,000. Quá. Tự nhiên. Hả? À. Oh. Oh. Not enough. 真尴尬，是我们搞错了，看不懂钞票上的几个零，我们少付了钱。Okay. This one. Okay, okay. Both. Boat. Yes. Meter. US dollar how much? $10. No, I can't find only 7. 5, okay? 我们需要打道回府回游轮了，因为我们身上已经没有越南盾，我们摆了很大的乌龙，搞错了，我们要换的越南盾。我们身上的钱
只够吃刚才的那一顿午餐，和现在回邮轮的车费。哎，小青。本来打算买点土产嘛，没有钱了，因为一分都冇了。我们坐的这艘接驳船，其实就是我们房间阳台前的那个巨大黄色救生艇。平时站在阳台上看，其实看不出它一艘救生艇可以容纳这么多人。每次回到邮轮，包包和购物袋都需要过安检，除非是指定的港口。据我们了解，他们主要是查酒精饮料和其他违禁品。这是12晚13天的邮轮之旅中，我们唯一一天可以直接从房间看到海。到了4点钟左右，我们发现更多救生艇陆续需要出动，去当接驳船。Push me